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二斌。收到3块 A3 款的15芯电动工具锂电源，从外表来看，应该使用的比较频繁。现在他们的故障说都无法充放电了。看一下，第一块电压10伏，第二块输出端的电压显示的是1点几伏左右，显示的应该是0伏。第三块电源输出端的电压显示13伏。3块锂电源输出端的电压都异常，所以说需要拆开外壳做进一步的检测。这里缺一个重点，看一下外壳相同，但是内部不同的真假锂电源。同时看一下它们的具体故障以及如何进行维修。外壳打开之后，第一块锂电源从它的保护板以及电芯情况来看，并不是原装的锂电源。再看一下其余2块，其余的2块它的保护板上有明显的厂家名牌，而且使用的是国产品牌的大电芯，所以说这2块是原装的锂电源。接着再测试一下3块电源的故障原因，看一下第一块非原装的锂电源，它们的内堵值基本上都在11、12毫左右，电压在 4.0 伏。虽然说稍微有点差异，但是电池堵看样是正常的。观察了一下电池堵的连接裂片、电极处以及保护板没有明显的异常。接着测试一下保护板的电压情况，输出端的电压显示10伏，测试一下单电芯的电压值 3.9 伏、3.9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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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伏，电芯的电压正常。测试一下保护板上MOS管3级有10伏的正常控制开启电压，但是保护板输出端依旧显示电压为10伏。没有正常开启，输出 MOS 管有正常的开启电压，但是输出端没有正常的电压，那说明这个输出 MOS 有异常，没有正常的开启，很大概率是这个 MOS 管损坏造成的。接着查看一下第2块原装电源的故障情况，先看一下电芯的内堵值和电压情况。第1堵、第2堵、第3堵都是9毫 3.7 伏，第4堵13毫0伏，很明显第4堵电芯出现了损坏，所以说需要给它做一下标记。单堵电芯进行损坏的话，可以单独给它更换损坏的电芯。当然了，如果长久使用，最好是将整个电池堵全部做一下更换。接着看一下第3块锂电源，也是原装的。第1堵电芯电压显示0伏，是有异常的。其余几堵电芯虽然说压差有一点大，但是好像也没有太大的异常。那经过测试，2块原装的锂电源都是由于电池堵损坏造成的。刚才说了，第1块非原装的锂电源，它可能保护板有故障。我们可以直接接在电池堵上，可以看到电池堵是能够正常放电的。接下来就需要操作一下它的保护板，将上面2颗 MOS 管给它拆除，更换上1颗新的，看一下能否恢复功能正常。拆掉 MOS 管之后，我们再用万用表测试一下它的焊盘的位置，有正常的10伏输出电压。接着从物料板上拆1颗好用的 MOS 管，给它安装到我们原来的这个保护板上，看一下能否正常的运行。装好了之后测试一下3级的电压显示的是10伏，测试一下保护板输出端的电压已经显示20伏，正常。这些旧的 MOS 管也给它测试一下，可以看一下它正常是截止，反向应该有一个导通值。现在测试的情况是3级给它供电之后，它的 GD 级无法进行导通，所以说现在2个 MOS 管已经损坏了。至于 MOS 管的具体检测方式，也可以看一下我以前的视频，有详细的介绍。虽然说这个保护板已经找到故障原因，但是最好也给它更换一个全新的，比较适合长久使用。至于其余2块原装的电源，需要给它更换一下电池堵。那好的，这期就到这里，朋友们如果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那么就拜拜喽。